13世纪，人类最值得注意的历史便是蒙古的崛起。蒙古不仅在东亚建立了霸权，还远征到了中亚、西亚、东欧，影响了亚欧大陆未来800年的历史发展。而蒙古的崛起则和成吉思汗息息相关。那么，成吉思汗是如何统一蒙古高原，实现了蒙古的崛起的呢？在蒙古统一之前，漠北地区部落林立，征战不已。这些部落主要有突厥语族和蒙古语族两种。突厥语族主要是回鹘汗国瓦解之后形成的克烈部、乃蛮部、汪古部、沃伊剌部、聂尔乞部等，他们是突厥人、回鹘人后裔，信仰基督教，也就是景教。蒙古语族来自于大兴安岭一带的市委，主要有尼伦部、塔塔部、乌良哈部、红吉剌部。另外，还有一些生活在贝加尔湖以北的部落，他们被称之为林中百姓，他们之中也有突厥、铁勒部落，也有东胡部落。铁木真属于蒙古的尼伦部中的乞颜部，尼伦部除了乞颜部，还有太乙赤兀梯部、扎达兰部等。辽国灭亡后，金国没有继承辽国在草原的控制权，使得草原秩序混乱，混战兼并之风由此兴起。1127年，蒙古尼伦部形成了一个部落联盟，他们推举和不勒为大汗。此后，和不勒汗多次对金国发动进攻，金国没有好的策略，只能沿着大兴安岭一线修建壕沟和长城。1147年，金国和蒙古达成协议，金国每年给蒙古以大量的物资，才换来了和平。1171年，铁木真的父亲也速该汗中毒而死，乞颜部瓦解。原本追随乞颜部的家臣、部众纷纷投靠了扎达兰部和太乙赤兀梯部，铁木真一家被迫流亡，还要不断防范太乙赤兀梯人的追杀。这段历史磨练了少年的铁木真。在逃亡的过程中，铁木真又结识了赤老温、博尔术两位生死之交，他们和后来投靠铁木真的木华黎诀别，并列为4杰。1184年，铁木真成年，结婚，开始迎来人生的转折。这一年，铁木真拜见了父亲的结拜兄弟托沃林勒，他是克烈部的首领，而克烈部是草原最强的部落。托沃林勒为了感谢也速该的恩惠，就收铁木真为义子，承诺帮铁木真复兴乞颜部。这一年，聂尔乞部劫掠了铁木真的部族，于是铁木真联系托沃林勒以及扎木合一起出兵讨伐。扎木合是铁木真的结拜兄弟，扎达兰部的首领。此战后，铁木真和扎木合一起游牧，试图一同振兴蒙古。但游牧的过程中，乞颜部的许多故人投入了铁木真的帐下，引起了扎木合的不满。不久，铁木真和扎木合就分道扬镳，各自发展了。1189年，铁木真在众多跟随者的支持下称汗，这代表着乞颜部得以重建。扎木合担心铁木真壮大，于是联合太乙赤兀等13个部落，列13邑，共3万人，对铁木真发动了战争，史称13邑之战。此战，铁木真羽翼未丰，无法和扎木合抗衡，于是退守折列涅峡谷，死守峡口而躲过一劫。扎木合则在峡谷外虐杀俘虏，导致人心涣散。此战后，有更多的小部落投靠了铁木真。1196年，金国完颜乡带领大军进攻塔塔部和红吉剌部，托沃林勒和铁木真带领军队配合金军作战，取得了大胜。战争结束后，金国论功行赏，封托沃林勒为王，铁木真为扎兀特忽里。此后，托沃林勒就有了王汗的称号，至于铁木真的封号，则已经难以考证其含义了。此次战争后，尼伦部的世仇塔塔部已经彻底衰落，这也为铁木真的崛起创造了条件。就在讨伐塔塔部这一年，克烈部发生了政变，王汗的弟弟额尔克和剌联合西边的乃蛮部，对克烈部发动了战争，驱除了王汗。王汗远走西辽，又经过回鹘、西夏，才联系上了铁木真。铁木真帮助王汗恢复汗位，此后二人的关系似乎开始发生了一些变化。第2年，王汗和铁木真带领军队共同抵御乃蛮部的进攻，王汗临阵脱逃，导致铁木真一人孤军暴露于强敌之下，还好铁木真及时发现而撤军。乃蛮部的一支军队追杀王汗后，将王汗劫掠一空。王汗只好又求助于铁木真，铁木真派遣四勇出兵，这才击败了乃蛮部，并救回了王汗的儿子桑昆。经过这些挫折，王汗和铁木真依然保持同盟的关系，但是二人的地位明显发生了变化。另外，王汗的种种行为也预示着二人也必将走向对立面。不过现在王汗需要对付乃蛮部，
铁木真需要对付札木合，所以二人还不能撕破颜面。1200年，铁木真和王罕又联合对密尔起部、太乙赤兀梯部联军发动进攻，双方在鄂嫩河大战，铁木真和王罕取得大胜。太乙赤兀梯部的首领在战争中被击杀，许多原本投靠于太乙赤兀梯部的部族也纷纷投靠铁木真。铁木真现在如虎添翼。从金国北伐以来，蒙古部落就只剩下铁木真和札木合2个枭雄了。现在铁木真联合王罕，不断对蒙古各部发动战争，铁木真的势力越来越强，这让札木合坐立不安。而其他的蒙古部落也纷纷围绕在札木合身边，形成了一个新的同盟。1201年，札木合召集蒙古11个部落在根河会盟，各部推举札木合为古儿汗，意思为众汗之汗。随后，札木合带领联盟对铁木真发动了进攻，史称铁泥河之战。此战，铁木真大获全胜。此后，洪吉腊部投降于铁木真。1202年，铁木真准备彻底消灭塔塔尔部。在出征前，他下军令，任何人不能在战争中拾取、争夺财物。由于军令如山，铁木真的部队很快就征服了塔塔尔部。在战争中，阿勒坦、呼查尔和铁木真的叔父达里台沃赤金不守军令而抢夺战利品，最终遭到铁木真的处罚。此事提高了铁木真的权威，一个有别于过去松散的军事同盟的组织出现了。塔塔尔部被征服后，铁木真将其成年男子杀尽，而未成年的沦为了奴婢。这一年，乃蛮部、密尔起部和札木合联合草原各部组成超级联盟，对铁木真、王罕联军发动了进攻，史称却一潭之战。此战将决定草原未来的走向。交战时，风雪大作，气温急剧下降，许多人难以忍受其寒冷，联军出现了混乱。铁木真则趁机进攻，联军慌忙逃窜。在逃亡的时候，札木合还不忘洗劫自己的联军。此战后，札木合势力彻底崩溃，他被迫投降于王罕。此战标志着铁木真实现了对蒙古部落的统一，在蒙古史上具有划时代的意义。此后，铁木真的对手就是个突厥部落了。却一潭之战后，铁木真和王罕的关系开始公开破裂。根本原因是铁木真统一了蒙古各部，两人的势力发生了根本性的转变。直接原因是王罕收留了铁木真的政敌，例如阿勒坦、呼查尔以及札木合。1203年，阿勒坦、呼查尔会见桑昆，密谋偷袭铁木真。他们设计了一个计划，以联姻为名，约铁木真前往，埋伏袭击铁木真。铁木真果然中计，只带着10多人去赴会。但蒙立刻识出了阴谋，因而劝住了铁木真。桑昆见密谋不成，就直接向铁木真发动进攻。战争的发动者是王罕，他的军师则是札木合。由于事发突然，铁木真根本无法立即组织大军抗衡，只能带着一些护卫迎战于荷兰真沙陀。王罕军队一次次冲击铁木真的营地，但始终无法突破。最后，铁木真的弓箭手射伤了桑昆，王罕这才撤退。此战，铁木真损失巨大，最后只有2600多人跟随铁木真转移。但克烈部内部并不团结，在荷兰真沙陀之战后，阿勒坦、呼查尔和札木合就想合谋杀王罕。事情败露后，3人逃到了乃蛮部。不久，王罕又袭击了铁木真的二弟和萨尔方西部别居，俘虏其妻子，不中。铁木真则让和萨尔假装投降王罕，以此麻痹他。铁木真则带领军队暗中袭击王罕驻地，王罕醉生梦死，毫无准备，慌忙迎战，很快就遭到失败。此战后，王罕西逃乃蛮被杀，其子桑昆逃到了西域也被杀，而克烈部则被铁木真兼并。此时，2/3的蒙古高原已经被铁木真所控制了。乃蛮部十分担心铁木真的进攻，于是联合汪古部一起进攻蒙古，但是汪古部却直接投靠了蒙古，并将消息带给了铁木真。于是，铁木真决定远征乃蛮部。在出征之前，铁木真对军队进行改组，将军队按照百户、千户整编起来，由自己的亲信纳克尔统领。除此之外，铁木真还选择100多名勇士担任护卫，1000多名勇士担任先锋。这是元朝护卫制度的源头。正是这种千户制度，使得蒙古军队的战斗力大大增强，战无不胜。
1204年，蒙古统一的最后一场大战爆发，一方是蒙古和汪古部的联军，一方是乃蛮部以及蔑尔乞部、克烈部、塔塔尔部和札木合的残余势力联军。乃蛮太阳汗见自己人多势众，于是产生了轻敌思想。交战之后，乃蛮部逐渐混乱，许多同盟部落都归属于铁木真，札木合则在交战之时就逃走了。这一年秋天，铁木真又出兵征服了蔑尔乞部。1206年，铁木真对乃蛮部发动了最后一击，乃蛮部灭亡。而札木合则带领党羽在草原上流落，最终被其党羽抓了送给铁木真，铁木真将之处死。这一年，铁木真召开忽里台大会，宣布建立了统一的蒙古汗国。铁木真本人被尊为成吉思汗。当然，这一年蒙古还未真正统一漠北。在1207年，成吉思汗派遣大军北伐临中百姓，这些部落纷纷投降蒙古，蒙古高原再彻底统一。此后，这些回鹘、铁勒、突厥等民族都统一称之为蒙古，漠北高原正式进入了蒙古时代。